他们是机器人！完了！这里只有出生了，我不要！一定要出声！再出声！赶紧给家里人打电话，跟妈妈一样。这是发生在飞机起飞前的诡异一幕，也被人们称为电视剧开端的现实版。男子在飞机上发了疯的大喊，这是第6次循环。而让人意想不到的是，航空公司最后竟然真的取消了航班。那么当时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时间回到2023年1月3日，一架搭载近100人的 HU7603航班飞机马上在北京起飞，2个小时后便能抵达终点上海。此时乘客们也都按部就班地系好了安全带。可正当飞机马上就要起飞时，一名男性乘客突然开始躁动不安，猛地从座位上弹跳起来，向机舱头部方向奔跑，同时嘴里还大喊着：“这是第6次循环，飞机马上就要爆炸。”说完后，男子还不断用头撞击舱门，想要把门打开跑出去。众人被突如其来的一幕吓了一大跳，起初吃瓜群众们不以为然，觉得这是精神病人出门忘记吃药，于是纷纷拍照发圈留念，就连著名女星张雨绮都在吃瓜前排看戏。与此同时，空乘人员也发现了诡异的男子，并试图将男子安抚回座位上。可男子不仅不配合，反而情绪更加激烈，一边又一边地重复着：“这是第6次循环，飞机上有地心人，赶紧给家人打电话。”随着男子音量的增高，乘客们也逐渐变得躁动不安，因为他们清晰听到了第6次循环、大爆炸等关键词。当时就有乘客联想到了电视剧开端中2位主角一次次循环试图改变公交车爆炸的惨剧。虽然这些都是影视剧的杜撰，男子惊恐而又绝望的情绪让部分乘客开始慌神，有胆小的人甚至跑去向空姐求助，问能不能打开机舱门，他们想下飞机，或者干脆直接取消航班。对于乘客的请求，坚定唯物主义的空姐无奈地笑了，并让大家不要相信什么循环爆炸，说不定男子口中所喊的不是地心人，而是低心人。此言瞬间让人破防。可诡异的是，男子尽管此时已被众人制服到了座位上，但他口中仍旧不断喊着刚才的话，甚至还扬言只要飞机敢起飞，所有人都要出事。好在此时警方及时赶到现场，果断将男子带离了飞机。但最后这架飞机并没有起飞，而是被航空公司取消了航班。事后相关部门也发出了声明，称该男子患有精神方面的疾病，之所以取消航班是出于公共安全考虑。可对于这个解释，好事的网友们并不买账，并解释说地心人事件并不是第1次发生。果不其然，距离该事件仅过去半年后，另一架飞机竟出现了非常相似的一幕。他们是机器人！完了！一定要出声！再出声！赶紧给家里人打电话，跟妈妈一样！三死！这是飞机上的诡异一幕，男子突然疯狂大喊：“他们都是地心人！这是第6次循环！”不停强调飞机要出事，期间还发了疯地冲向舱门，乘客们看得一头雾水。更令人想不到的是，航空公司最后竟然真的取消了航班。尽管官方发布声明称该男子有精神疾病，但就在前不久，美国一架飞机上竟出现了似曾相识的一幕。That back there is not real. And you can sit on this plane and you can die with them or not. 如此诡异的事情发生在美国一架即将起飞的飞机上。根据网友提供的录像来看，女子进入客舱后十分自然地将行李放好，但突然间她的眼睛像是看到了什么奇怪的东西一样，整个人都变得十分激动，开始飙起了优美的外国话，紧接着转眼对乘客们发出歇斯底里的警告，说后排坐的一个乘客是个地心人，将会给整架飞机带来灾难，如果不赶紧取消航班，所有人都要跟着陪葬。众人都被女子的发言所震惊，但大部分都认为女子是精神病发作，于是便掏出手机录像吃瓜。如此大的阵仗很快便吸引了乘警的注意，看到女子情绪激动无比后，乘警秉着公共安全的考虑，赶紧将闹事女子带下了飞机。可即便是下了飞机，女子的情绪仍旧十分激动，不停地哭诉着这架飞机会坠毁，要求赶紧停机，保住其他乘客的性命。最后在该女子的插足下，这架飞机一直延误到3个小时后才起飞，并安全抵达了终点。可此事并没有彻底结束，航班结束后，很快就有乘客将视频发布到了网络上，并指出了女子口中所说的那个家伙真的有点奇怪，眼睛竟然横向眨着，就连肢体动作跟蜥蜴人都有点相似，这不禁让人感到脊背一阵发凉。正当大家在网络上疯狂讨论地心人时，事件突然迎来了反转。该名女子很快就出面解释，称当天在飞机上时胡言乱语，很抱歉耽误了大家的行程。而当网友们想要继续向她申巴时，
女子却表示自己被告知不能再继续谈论此事，而整件事也随着时间的消逝，慢慢淡出了网友的记忆。可让人想不通的是，为何在飞机上频频发生诸如此类的事件？他们口中的地心人究竟真的存在，还是空穴来风？他们是机器人！妈妈！这是只有出生啊！我不想！只有出生！该出生！赶紧给家里人打电话，跟妈妈一样！这是发生在飞机起飞前的诡异一幕，也被人们称为电视剧开端的现实版。男子在飞机上发了疯的大喊这是第6次循环，并惊恐地警告大家，客舱里坐着一个地心人。让人想不到的是，最后航空公司竟然真的取消了航班。无独有偶，前些天在美国也发生了一起类似事件。That mother back there is not real. And you can sit on this plane and you can die with them or not. 这名女子也坚称自己看到了地心人，还惊恐地警告大家飞机将会出事。最后该航班也是延迟了3个小时才敢飞行。接二连三的地心人事件引起了广大网友们的强烈好奇，地心人到底是个什么物种？他们又是真实存在的吗？所谓地心人，相关资料给出的解释是指生活在地球深部的神秘物种。相传他们有着比人类还高的文明形态，甚至比外星人还要超前。而关于地心人传说从何而来，你绝对想不到，竟是著名的俄罗斯籍科学家斯诺登提出的。他认为地心人极有可能来源于地幔之中。尽管他并没有真的见到过地心人，但除了斯诺登之外，人类对于地心人的探索还真就找到了相关的蛛丝马迹。60年代，秘鲁的一支科学探讨队曾对地心人进行过探索，并且在安第斯山脉下发现了一条1000公里长的地下长廊，直接通向哥伦比亚以及智利。但由于某种特殊原因，当地政府封闭了隧道的入口，还安排人手进行看守。可能有人会说，这不过是古时的先人们留下的建筑物，虽然已无法考证，但在后来又接连发生了很多疑似地心人的痕迹。在1994年时，墨西哥城中的水渠内发现了3具形状怪异的尸首，身材异常矮小，皮肤异常的光滑，有人猜测着可能是地心人的尸体。不管怎样，我们都要以科学和官方为重要依据，始终保持对科学的热爱。